中国又一轮破产潮开始了。最近啊，中国钢铁行业可真是热闹，但这热闹背后却透着凄凉。数据显示，2024年前3季度，全国粗钢产量虽然高达 7.68 亿吨，但重点钢铁企业的利润总额却同比暴跌了 56.39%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就是说你去年赚100块钱，今年就只剩44块了，这得亏成什么样子？更刺激的是，自从2024年8月以来，全国已经有32家钢厂发布停产检修通知。大家都知道，检修这词在中国是个多么美妙的词汇，说是检修，其实就是关门歇业的代名词。1家2家停产也就罢了，32家一起检修，这种场面我估计是建国以来都少见。我给大家算个账啊，你看钢铁的价格，唐山钢坯在2024年7月30日跌到了每吨3120元，创下4年新低。而在2021年5月13日的时候，这玩意儿可是卖到每吨5820元。短短3年多时间，1吨钢材就贬值了2700元，跌掉将近一半。这得多少钢企被这个价格给打趴下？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德龙镍业，这可不是一般的企业，它可是中国民营钢铁界的大哥大。你想啊，一个能做到全球第2大不锈钢供应商的企业，资产规模上千亿，遍布江苏盐城响水、常州溧阳、徐州贾汪、泰州岱南，甚至还到印尼去建厂。这么大的企业现在也扛不住了，直接带着旗下27家公司一起申请破产重整。有意思的是，德龙系在溧阳的3个项目公司没进入破产名单。为啥呢？因为早在此之前，溧阳国资就已经悄咪咪的把这3家公司给控股了。但问题来了，这些国资控股后就开始耍赖不给钱。德龙系的承包商富煌钢构现在被欠了超过10个亿的工程款，连讨都讨不回来。你说这事儿搞笑不搞笑？私企破产了，国资来接盘，接完盘就不认账。这种操作我估计也就中国独此一家了。不过想想也是，国企要是把钱都给还了，那接这盘子还有啥意思？这还只是开始。据我所知，现在全国的钢铁企业基本上都在亏钱。有些企业为了保住市场份额，甚至开始打白菜价大战。就这么说吧，现在的钢铁卖1吨亏1吨，不卖吧又不行，库存堆着更亏，这不是进退两难吗？有人可能会问了，中国不是号称基建狂魔吗？怎么会出现钢铁卖不动的情况？答案很简单，需求暴跌了，房地产都快不行了，汽车市场也不景气，基建项目又都缺钱，这钢铁不愁卖才怪呢。最让人担心的是，这个趋势看起来一时半会儿还扭转不了。2024年11月中旬，国家统计局的数据显示，全国钢材价格还在继续下跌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这个寒冬可能才刚刚开始。大家可能会问了，这钢铁行业到底怎么就成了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？咱们来给这个问题做个深度解剖。先说个最直观的数据，过去20多年，中国房地产行业在钢铁消费中的占比高达 40% 以上。你想想，一个行业的命根子有 40% 掌握在房地产手里，现在房地产都快凉了，这钢铁企业能不跟着一起凉吗？不过这事儿还真不能光怪房地产。我给大家捋一捋中国钢铁行业的问题，其实从一开始就埋下了。你看啊，从毛时代开始，中国就大搞大炼钢铁运动，到处建钢铁厂。这些厂子基本上都是国企央企。结果呢，产能是上来了，但市场机制没跟上。最近几年更绝，国企开始疯狂收购民企，搞得整个行业都快成了计划经济的保护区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去年8月，工信部突然宣布暂停所有新的钢铁产能置换方案。为啥要这么干？
因为他们发现很多企业和地方政府在玩花样，明面上是产能置换，实际上是在偷偷扩产能。这不是典型的计划经济思维吗？产能过剩了，不去想办法提高效率、增加竞争力，而是用行政手段来硬性控制。再来看看具体数据。2024年前3季度，27家上市钢企里面有18家是亏损的，合计亏损超过140亿。这个数字已经快赶上2023年全年的亏损总额158亿了。更吓人的是什么呢？3季度最赚钱的宝钢股份，净利润才13.38亿，而亏损最多的鞍钢股份，一下子就亏了23.95亿。你看这差距，两家企业的利润差额居然超过36亿。有意思的是，这些困境并不是突然出现的，早在20年前，业内就在喊产能过剩。但是为什么一直没人管？因为地方政府和国企之间形成了一种奇怪的共生关系。政府要 GDP， 钢铁厂能贡献税收和就业，所以大家就这么稀里糊涂的一直撑着。更让人无语的是，现在中国的钢铁业还存在一个巨大的结构性矛盾，低端产能严重过剩，高端产品还得靠进口。这不是典型的大而不强吗？我再给大家补充个最新数据，2024年1至9月份，中国钢价平均值只有103.88点，同比下降了8.39点。第3季度更惨，除了7月前2周，钢铁价格指数连续10周低于100点，9月初甚至创下了2016年11月以来的新低。整个行业的利润率只有可怜的 0.70%。南钢股份的总裁朱瑞荣说了句大实话，未来3到5年，钢铁行业大多数企业可能都得在微利和亏损之间挣扎，竞争力差的企业就等着被淘汰吧。这话说得够客气了。按我说啊，这哪是在挣扎，简直就是在等死。你想啊，一个行业的利润率连1%都保不住，还指望它能有什么发展前景？除非政府又来一轮输血，但这不还是在走计划经济的老路子吗？所以说，中国钢铁业的问题，表面上看是供需失衡，实际上是计划经济思维在作祟。这个毛病不改，这个行业就别想真正好起来。咱们说了这么多数据和分析，现在来说点更实在的。这钢铁厂破产倒闭，最惨的是谁？当然是那些在生产一线的工人了。我给大家讲个真实案例。陕西汉中钢铁集团，这可是西部地区的重点钢铁企业。但你们猜怎么着？这家企业居然整整10年没给工人发全工资，拖欠社保、医保，金额都到了天文数字。来，咱们算算这笔账。从2015年1月到现在，拖欠工人社保金3.69亿，从2022年3月到2024年4月，拖欠医保3300万，拖欠工资6200万，拖欠失业保险金300万，还有工人的任职保证金，整整10年没兑付。这是什么概念？我给你们算个明白账。这家企业有3406名工人，平均下来，每个工人被欠了将近15万块钱，这还不算利息。更绝的是什么呢？2015年的时候，企业还变相向工人集资 1.1 亿，说是给 12% 的利息。结果呢？本金没还，利息也没给，这不是明摆着坑工人吗？有个工人跟我说了实情，他今年都50多岁了，在厂里干了30年，结果上个月工资发了不到2000块，还是2022年1月和2月的工资。你说这日子怎么过？再给大家补充个细节，11月6日和7日，有300-400名工人去县政府门口维权，有的带着喇叭，喊着我们要吃饭，我们要生存。最可怜的是那些退休工人，因为企业没交社保，现在连退休金都领不到。这还不是最可怕的。业内专家预测
2025年，整个钢铁行业可能会迎来一波更大规模的破产潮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问题都是连锁反应：钢铁企业破产，工人失业，上市公司股票暴跌，投资者亏损，银行坏账增加，金融风险加大，地方财政收入减少，政府债务压力增大。你看看，这不是多米诺骨牌效应吗？一张倒了，全部都得倒。更要命的是，这个问题还在扩散。有专家分析说，不光是钢铁行业，现在很多传统行业都面临同样的困境。共享单车倒了一茬，新能源车企也在陆续倒闭，这些不都是前车之鉴吗？我给大家再爆个猛料，据知情人士透露，不少地方政府已经在偷偷准备维稳预案了。为啥？因为他们也知道，这些破产的钢铁企业背后可都是一颗颗定时炸弹啊！有意思的是，现在很多企业打着转型升级的旗号在圈钱。一个连工人工资都发不出来的企业，他拿什么去转型？拿什么去升级？这不是在自欺欺人吗？最后说句实在话，2025年，中国钢铁业怕是要迎来真正的至暗时刻。不光是产能过剩的问题，更重要的是整个行业的体制机制出了问题。如果不从根本上改革，这个行业的寒冬估计还得再持续好几年。